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我巨神猫仔的。我是巨神猫仔妈咪。上一集我们讲到雪糕换了个新笼，而新笼是一个整理箱，所以也讨论了铁笼和整理箱的好和不好的地方。未看过又或者想重温段片的观众，可以去下面影片简介那里找回条片的 link 去看的。在今集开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记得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， like 和 share 我们的影片，那我们就有更加大的动力去拍多些好的影片给大家看的了。我哋上次条片最尾提到一样好重要要讲嘅嘢，就系到底铁笼同埋整理箱边样安全啲呢？由于需要时间观察整理箱嘅安全性，而且一个笼安唔安全亦都系我哋觉得好紧要嘅嘢，所以有关安全性嘅嘢，我哋就留喺呢一集详细同大家讨论啦。我们在雪糕换了新笼之后观察了它两星期，到底它习不习惯个新笼呢？我们的摆设又有没有帮到它适应新环境呢？在适应过程里面，它又遇到什么潜在安全问题令到它差点受伤甚至命仔都没了呢？遇到潜在安全问题，我们又可以怎么解决啊？我们现在就跟大家讨论一下啦，去片。上次因为它救笼的家私没了，所以它很不开心，在那里咬笼吱吱叫。咁我哋而家就先去睇下佢去到新环境个反应系点，再睇下啲摆设系咪帮到佢适应环境先啦。整理箱的空间是比起旧笼大了，但是因为始终都是新环境，所以只要在远离有它本身熟悉的家私的地方，它就不会怎样走过去，又或者一个箭步这样越过那个地方就算了。为了增加它安全感，我们在旧笼拆了其中一节胶管出来，然后放在整理箱的中间位置。雪糕以前在旧笼的时候很喜欢躲在这个胶管里面休息或者睡觉，所以一放这条管在中间当通道，它就立刻走入去休息，也都够胆走去整理箱的中间位置停留，因为有胶管保护着它。由于个整理箱比较大，所以除了这个旧胶管之外，我们都买了一条新的胶管给它，目的是想整长条隧道，等个笼有多些遮掩的位置，它就可以更加安心地走去个笼的中间位置去熟习环境了。雪糕在以前的旧笼那阵，有时不是很喜欢啲厨房纸，就算本身拎晒啲厨房纸入屋仔，佢有时都会突然之间推翻晒出嚟唔要噶。加上夏天天气热，所以去到夏天我哋都冇乜俾厨房纸佢啦。但喺整理箱嘅新环境底下，佢就好需要啲厨房纸周围遮嚟到保护自己，所以我哋都放多咗少少厨房纸俾佢。佢用厨房纸嚟塞喺屋仔、厕所同埋佢嘅零食仓，除咗遮住自己，仲可以用啲纸嚟霸地盘，所以价廉物美嘅厨房纸真系好有用噶。点知就喺我哋以为雪糕好快已经适应咗环境嗰阵，就发现第一个重大安全嘅漏洞啦。而呢个漏洞真啲令雪糕连条命仔都冇埋啊！大家估下系乜？答案就系呢个水樽啦。今次呢个整理箱包嘅水樽本身嘅用料同设计都唔错嘅，但点解都有问题嘅呢？个问题就系雪糕原来两日都唔系好饮到水啊！佢头两日喺个整理箱入面间唔中就好快咁转圈，我哋开头都以为佢只系未适应环境，所以紧张转圈。但系过咗两日，我哋发现佢开始唔食粮啦，只系肯食我哋首位嘅蔬菜，我哋就开始觉得唔对路啦。之后巨神猫仔就话我哋知，佢发现雪糕两日都冇乜点行埋个水樽度饮水，跟住我哋再 check 下个厕所啦，发现厕所只系有好少沙系湿咗咋，我哋就知道今次大件事啦。水樽的安全是无论用整理箱定是铁笼都要注意的东西，所以在这一部分就没说是用铁笼安全一点定是用整理箱安全一点。首先讲讲水樽的高度先，本身不同种类鼠鼠会有不同的高度，例如好像黄金鼠的身形就大一点，这样就算水樽放得高一点，它们都可以很容易喝到。但是因为我们的仓鼠是侏儒鼠，所以水樽太高的话，它就要伸到个身很长才可以喝到水，需要的力度也都大一点。
如果佢扶唔实个咁高嘅水樽，佢就饮唔到啲水噶啦。除咗要伸长个身用力扶实水樽去饮水之外，如果水樽放得太高，其实仓鼠甚至可能会留意唔到个水樽嘅位置噶，就好似雪糕咁啊。我哋见到佢喺水樽附近徘徊咗好耐，但系都好似留意唔到系可以用嚟饮水咁。可能因为本身仓鼠嘅视力都唔系好好，水樽太高，佢认唔到嗰个系要嚟饮水嘅工具，所以亦都影响咗佢冇去试用个新水樽啊。所以如果大家安装水樽在整理箱，都要记住留意水樽高度。如果是买砌好的整理箱，就记住跟老板讲清楚自己隻鼠鼠的大小，再看看水樽应该装多高了。那最后我们又怎样解决这个饮水的问题呢？首先当然我们就是要在一个低一点的位置转回一个窿，降低水樽的位置，令到雪糕唔使用力伸长个身都可以饮到水先。跟住好重要嘅一样嘢，就系要话俾雪糕听，放水樽个位就系佢饮水嘅位置啦。我哋直接抱雪糕去水樽嘅位置，话俾佢知嗰个物件系要嚟饮水嘅。我哋反复咁做咗两三次，雪糕就知道嗰个系水樽，同埋水樽喺边度啦。之后我哋就讲下，原来水樽嘅设计都会构成一啲安全问题噶。用翻我哋嘅雪糕做例子啊，雪糕喺救笼嘅时候系用开冇铁珠嘅水樽饮水嘅。佢救笼嘅呢一只水樽主要系靠黑色嘅呢一个胶樽去控制个水压，所以入边系冇铁珠噶。不过呢只水樽其实都比较少有，大部分动物用嘅水樽都系用两粒铁珠控制个水压，令到啲水唔好流出嚟嘅。所以我哋换咗个新嘅整理箱之后，个新水樽都系用铁珠呢一种设计噶。初初我哋都冇谂过换咗第二款水樽之后会有咩问题，但经过观察之后，我哋发现雪糕用旧水樽嘅时候，条脷只要好细力舐，就已经舐到啲水出嚟饮。但系换咗铁珠嘅水樽之后，佢就要用多啲力去到顶嗰粒铁珠，啲水先至可以流出嚟。加上我哋开头个水樽唔小心放得太多水，令水压变大，压到两粒铁珠好实，于是雪糕就更加难推喐粒铁珠去饮水，最后就令到佢连水都饮唔到啦。好彩我哋发现到个问题咋。解决了雪糕饮水的问题之后，我们就发现另一个问题了，就是门口的阿加力胶的开关不得实了。本身店主是可以提供不锈钢的锁去摔实那个门的，不过咁啱在我们买这个整理箱的时候，他们的不锈钢锁刚刚用完，所以我们也都接受了用这个胶做的锁。但因为胶锁的构造问题，我们发现它比较容易松，鼠鼠有机会可以自己开到门走出来，所以最后我们就决定另外用胶纸黐实到门去防止它走了。结论就是，如果大家要自己砌或者买整理箱，最好就是用不锈钢的摔，这样就会安全一点，不用怕鼠鼠会自己走掉了。相反，大部分铁笼的门的铁枝都是扣得很实的，当然如果可以外面加多个锁就更加好了。但是如果你的整理箱是用不锈钢锁的话，其实都很安全的了，所以在这一部分铁笼和整理箱是打和的。除了个开关位之外，门的架位我们都一定要很小心留意的。这个整理箱到门的架位做得很好，只是讲个架位用的配件是绝对没问题的。那大家估下到底要留意的是什么呢？没错啦，就是要留意架位的这条罅位了。其实平时不开门的话，这个罅位是没问题的，雪糕根本不会在这个罅位走出来。但是如果你要开门放仓鼠出来的时候，就要小心这个罅位了，因为这个位足够给仓鼠摄只脚仔入去，所以如果你一开门鼠鼠想走出来的话，你就要留意不要在它走出来的时候去动那道门。如果鼠鼠只脚仔刚刚摄了那个罅位，而你又动道门的话，这样就很容易会夹到鼠鼠只脚仔的了。不小心夹到它只脚的话，可以令到它骨折行不到的，所以一定要小心啊。相反，大部分铁笼道门开关的罅位都够位给鼠鼠放只脚仔，令到他们少些机会受伤，所以在这方面铁笼是胜出的。然后我们就要讲下整理箱的空气湿度了。本身湿度高其实不会怎样影响仓鼠的安全的，那为什么我们要讲湿度呢？
因为我哋喺换笼嘅时候，发现佢间木屋有一隻因为潮湿而呕出嚟嘅虫仔啊！呢啲虫仔喺湿度高嘅地方就会有噶啦，因为佢哋系专食由潮湿引起嘅毛菌嘅。我哋以前用铁笼真系从来都未见过呢啲虫仔噶，呢啲虫仔有机会会咬仓鼠皮肤，咁就会令仓鼠唔舒服噶啦。咁又点解整理箱会潮湿啲嘅呢？我哋喺上一集都讲过，铁笼嘅通风程度其实就高过整理箱嘅，因为始终铁笼都系比较疏窿，咁通风程度就自然会高啲啦。亦都正正因为铁笼嘅通风程度比较高，所以笼入面嘅湿度都会低啲。相反，整理箱因为冇咁通风，所以湿度都明显比较高嘅。我哋冇特别喺整理箱入面装一个湿度计，但系我哋就留意到雪糕厕所入面嘅厕所沙就冇以前咁容易干啦。而且厕所仲比起以前容易咗有噏味，咁即系证明咗新嘅整理箱嘅湿度系高过以前嘅铁笼啦。解决湿度问题最好嘅办法，当然就系喺潮湿嘅时候开抽湿机或者冷气啦。但系如果屋企唔可以长期开呢啲电器嘅话，咁其实喺个整理箱上面摆一把风扇，都可以令个箱干爽啲嘅。有啲人会直接安装一个小嘅风扇仔喺整理箱个盖上面，而我哋因为咁啱喺个整理箱隔篱就已经有一把大风扇，所以我哋喺唔开冷气嘅时候就会用呢把大风扇吹住个整理箱嘅顶，咁样就可以令到个整理箱更加通风，同埋容易啲散走啲湿气啦。相反，由于铁笼根本唔需要点散走湿气，所以喺呢一 round 铁笼系胜出嘅。湿气虽然对鼠鼠基本上冇重大嘅安全或者健康影响，但系如果湿气重，就要留意下整理箱嘅食物嘅摆放时间啦。食物潮湿会好易变坏噶。总括嚟讲，其实用自制嘅整理箱养仓鼠都系安全嘅，只要留意下多啲细节位，同埋喺仓鼠啱啱入去整理箱住嘅头两个星期，多啲留意下佢嘅动静同埋佢嘅习惯有冇改变，咁样就算有问题都可以即刻揾方法补救啦。讲到尾，主人嘅关注系最重要噶。鼠鼠可以长命健康咁生活，就系作为主人最幸福同埋开心嘅事嚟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条片啦，最后记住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同埋留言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